卡米拉终于熬出头了。老女王走后，卡米拉自毁誓言，顺理成章的成了王后。现下她是白金汉宫的女主人，是全英国最尊贵的女人。在戴安娜魂归35年之后，一段婚内出轨、小三上位的戏码被硬生生洗成了坚贞不渝的爱情。至此，这位73岁的新晋国王痴情男人的人设终于立住了。今天我们就来详细扒一扒查尔斯的历任妻子、女友和情人，看看这位新晋国王究竟是位痴心王子还是花花公子。1997年，一个下半身瘫痪的女人双手摇动着轮椅，疯狂地向马球赛场上的查尔斯王子奔来。反观查尔斯王子，就像身后有恶狗在追赶他一样逃跑。这个女人是查尔斯王子在澳大利亚的情人，他前往澳大利亚进行访问，住在当地州长罗登卡特勒的家里。当时的查尔斯王子只有28岁，在澳大利亚认识了一个名叫戴尔的女子。最重要的是，这名女子是一名有妇之夫。外界一直盛传查尔斯王子对年龄比自己大的女性有着超乎想象的热爱，所以他和戴尔成为情人关系也并不让人觉得意外。相比于自己的丈夫，戴尔更喜欢未来可能会成为英国国王的查尔斯。他们二人经常背着戴尔的丈夫私下约会。让人崩溃的是，查尔斯并不以此为耻，相反还将这件事告诉了卡米拉。根据消息透露，卡米拉知道戴尔这个人的存在，而戴尔也知道卡米拉的存在。当年两个都没有资格进入王室的女人，其实都在死死拉着查尔斯，想要成为英国王室未来的王后。为此，戴尔与查尔斯之间保持着非常亲密的关系，在上世纪70年代至80年代之间，他们都没有分手的意思。在那段时间里，查尔斯的眼中都是戴尔，甚至连女王都知道了他的存在，且对他印象相当不错。这似乎也给了戴尔一种错觉，我有机会成为英国未来的王后。所以他与查尔斯之间互动频繁，且关系焦灼，甚至被王储约到巴尔莫勒尔堡做客。唯一理解我的女人，这是查尔斯对戴尔的评价，他自己对此同样洋洋自得，甚至在贵族圈公开这些内容。根据戴尔自己的说法，查尔斯在澳大利亚的时候甚至与他回到了自己父母的家做客，而且查尔斯后来给他写了很多情书。这种情况显然让查尔斯有点被动，不论是出于自己的形象还是王室的压力，查尔斯最终抛弃了戴尔。在感情生活备受打击的时候，戴尔被查出子宫癌，查尔斯和他的丈夫相继抛弃了他。接受治疗的过程中，他大量使用止痛药，这让其最终产生止痛药上瘾症状。好不容易子宫癌治好了，戴尔只能又一次进入康复中心进行止痛药上瘾症的戒除。不知是药物产生的幻觉，还是对生命的无助，他竟然从2楼摔出了楼下。戴尔命大，从2楼摔下来没有死，但脊椎破裂，这让他从此只能依赖轮椅生活。被王子抛弃，患上癌症，摔成残疾，离婚，一系列的悲剧让戴尔痛苦异常，他只能住在英国里斯饭店，终日借酒消愁。1997年，查尔斯与戴安娜离婚了，恢复了单身的查尔斯与卡米拉已经难以分割，显然这让戴尔相当不开心，他变得越来越疯狂，总想与查尔斯发生点什么似的。其实戴尔的心态完全可以理解，为着查尔斯，他原本美好的人生发生了质的变化，如今自己成为轮椅上的残疾人，查尔斯却与卡米拉奔向了人生的胜利时刻，他内心如何能平衡呢？我将会成为未来的英国王后，这是戴尔曾经的野心。他对自己的朋友说起这件事，几乎非常笃定自己的未来。可惜查尔斯却不这样认为，他到处躲避戴尔，哪怕见到了也会像兔子一样逃走。1997年5月，查尔斯参加了英国蒂德沃斯市举办的马球比赛，无巧不成书，戴尔也出现在了比赛会场。当他看到查尔斯的时候，便摇着轮椅疯狂地追赶他，受到惊吓的查尔斯落荒而逃，堪比兔子的速度。这件事被比赛场上的人都看在了眼中，查尔斯只能出来发表声明，自己一年只见1到2次戴尔，他们之间连朋友都称不上了，何其冷酷，又是多么可笑！一个为着王后的王位不肯看清自己，一个则用完别人有多远甩多远，谁无情又是谁无义？恐怕两个人都没什么让人同情的地方吧。1997年11月，戴尔被诊断为败血症，于医院中悲惨死去。他孤独地离开了人世，不是作为一个王后，也不是作为一个贵族的妻子，而是作为一个无家可归者。
与此同时，卡米拉却万万没有想到，自以为嫁给了爱情的她也不过是一个替代者，因为丈夫最真的爱早已经给了另外一个比她还疯狂的女人。这个拿走了查尔斯真爱却并没有在媒体前露面的女人是谁呢？根据星期日劲爆的消息，她就是一位威尔士的女性珍妮特。根据报道，查尔斯与珍妮特相识于1975年，当时珍妮特还在英国驻蒙特利尔领事馆上班，查尔斯身为王储访问加拿大，于是珍妮特成了接待他的人并兼职导游。珍妮特本身比查尔斯要大一些，但当时她金发飘飘，身姿绰约，这种美是不可否认的。年轻的查尔斯对珍妮特带有一见钟情的意思，所以两个人在游玩的几天时间里各种暧昧不清就可想而知了。奈何相聚的日子总是特别短暂，查尔斯公务完成转身离去，这本就应该是露水一般的缘分，谁知道查尔斯竟是位痴情者。他回到王室完全没办法忘记珍妮特，于是开始给他写信诉衷肠了。命运这东西在很多时候都很狗血，你越是不希望他在哪里转弯，他肯定偏让你意想不到。原本以为就此不再相见的查尔斯与珍妮特竟然不久之后又在白金汉宫遭遇了，这种久别重逢的欣喜几乎一下让查尔斯兴奋了，所以他热情地拥吻了珍妮特，甚至差点发生男女情事。好在珍妮特比查尔斯大一点，所以及时刹车，才让两个人都保持了风度。但在这样情感的发酵下，查尔斯几乎到了日夜思念的程度。终于查尔斯又找到了去加拿大的理由，参加奥运会做现场参观者。这次珍妮特没有客气，不但给王储亲自下了厨，还捎带着铺了床。这个时候查尔斯还没有与戴安娜有什么关系，但却与卡米拉扯不清了。这也就意味着珍妮特不是戴安娜婚姻的插足者，但却插足了查尔斯与卡米拉的感情，是不是有点讽刺？卡米拉自认为技高一筹，独掌查尔斯，可命运就这样在不知不觉中给了他一小下，查尔斯真的爱谁还说不定呢。不过根据珍妮特自己对外的意思，他从来没有想过进入王室成为王储的另一半，而从他后来在这段感情中的身份似乎也可以看出来，此话不假。为什么珍妮特不想当王妃呢？她认为通过查尔斯的言谈发现，这个人并不是自己的理想人选。好吧，这个圈内的感情有点怪，不是理想的结婚对象也可以相互发展一下友情，而且这一发展就是十多年。珍妮特大概更享受自己被查尔斯需要这个现实吧。据说不管是身体还是心理，查尔斯对她都非常满意，这些在查尔斯写给珍妮特的信中可以看出来。只要一想到无法看到你，我就快发狂，我恨不得一下子穿越大西洋来到你身边，让你少一分寂寞。这热烈程度都快将自己化身海底潜艇了。1983年，查尔斯在自己的一处庄园里又一次和珍妮特共赴云雨，之后时间不长，珍妮特发现自己怀孕了，便急急忙忙嫁了人，婚后6个月生下儿子詹森。珍妮特这段婚姻并没有维持多久，孩子出生后不久便离了婚，再次结婚后又以离婚收场。按时间推测，珍妮特生下的这个孩子可能就是查尔斯的，这是长大后的詹森和母亲珍妮特的合影。詹森已经长成了一个英俊帅气的小伙子，他的长相和身材与母亲第一任丈夫没有一点相似之处，和威廉王子倒有几分相似。人们猜测詹森就是查尔斯的私生子，珍妮特大概是不想让儿子卷入不必要的麻烦中，不想打破他们平淡而幸福的生活，对外从没有说过孩子是查尔斯的。就算詹森真的是查尔斯的儿子，查尔斯也绝不敢相认。他和卡米拉的事已经引起民众的不满，再来一个私生子，再来一个情人，恐怕真的要凉了。在知道珍妮特的存在之前，卡米拉相当自信，查尔斯为了她背叛了戴安娜，被所有人反对也要娶她，他认为自己就是查尔斯的唯一真爱。不知出于什么原因，珍妮特和查尔斯分手后把查尔斯给他写的6封情书卖了，之后买家把信挂在网站上公开拍卖。卡米拉看到情书内容后彻底崩溃了，他根本不是什么唯一的人。查尔斯给珍妮特写过那么多肉麻的情书，却从没给他写过一封。珍妮特还生下了查尔斯的孩子，查尔斯的真爱应该是这个珍妮特而不是他。所以卡米拉曾这样对查尔斯怒吼，你总是说我才是你一生的唯一真爱，那这个女人是谁呢？为什么要写这些肉麻的信？
这么多年以来，你都是在骗我吗？我到底算什么？卡米拉背叛了原来的家庭，介入了他人的婚姻，自己对感情和婚姻不忠，还指责别人背叛他，还想得到真爱，成为唯一，简直是个笑话。不过发泄归发泄，卡米拉肯定不能与查尔斯离婚的。为什么？他们一路走到今天，承受了太多的舆论与非议，真的要就这样因为另一个女人分了手，那还不得被世界网民给笑死？卡米拉绝对比戴安娜心理强大，她太懂得衡量轻重，自然选择了将这只苍蝇生吞下去。不得不说，查尔斯才是真正的高手，一把感情牌打得滴水不漏。这时让人想起了卡米拉当年嚣张的叫喊，戴安娜，你已经拥有了王妃的头衔，拥有了儿子，你还想要什么呢？如今她也走进了王室，我们就不禁要善意的来问她一声，你已经拥有了查尔斯，走进了王室，你还想要怎么样呢？